好，但这个写完之后，你这一笔要对谁？那他还没伸出来，他坐这里呀、啊，还没伸出来啊。一二，现在是 CD 三，刚才伸出两笔，一二三，所以你这一笔要对谁？不对，所以你们都不会写啊。没关系啊，我会跟你讲啦、啊。只是老师发现小朋友都不会看，说要对谁？你我拿椅子过来坐。哦，所以老师才一个一个问来，这个呢要对谁？想好了没？所以你写字不要那么乱写，一定就是说从哪里写？像刚才这里的话，要从七楼左右啊，但是它是几号？这里这种是几号？五号。五号，哎，对，五号，五号七楼左右，五号的地方，你写错了就不对了哈。然后写到靠近它就要准备停，啊，能不能黏住？上次就写不够低，所以就是从十二楼的地方走。好，那接下来这笔最简单了、啊，你竟然不知道，想好了没？这笔哦，怎么会对这里？你刚才最离谱的是对这里，它还没伸出来。你觉得你应该往哪里看？不是这里就是这里，要、啊、不然就是这里。你要对谁？手指给我。上面。对呀、啊，上面刚好有对齐哈。好，写这里的时候要超过什么？超过它，你就写到这里，往几点方向走？这个方向是几点钟？七点钟啊、哦，七点钟，对。然后超过它的时候再甩出去就刚好。然后这一笔你知道对谁吗？影片老师都有教哈、哦，这一笔就在这里，对这里的左边一个铅笔芯而已，对这里，比它左边一个铅笔芯。你要写到几楼？六点走，五楼。然后这个挑是几点钟方向？这样子上去。好，对一下。一点半，一点多，一点半。好了，一手做一次动作，这个。好，上去。好，对，再一次，习惯。好，可以，后面可以甩，后面可以甩。好，我再用小一点，你就好写了。来，你再写一次。好，甩掉。好。接下来这笔最简单了，这笔要对谁？对，对他。好，往几点走？七点多，哎，七点半可以。好，啊，这还好，对这里。啊，这里往几点走？四点半好，四点多，四点半。好，啊，下面有对齐吗？没有哈。好，那回去写应该没问题哈。